据纽约警察局数据显示，与去年同期相比，今年1月份纽约地铁系统的重大犯罪数上升了近50%。警局称，去年地铁列车和站台内的重罪袭击报告数量高达570起，这是20多年来的最高纪录，相比2019年报告的373起，增加了53%。然而，2024年同期的地铁犯罪数量相比去年还在增加。今年截至目前，已报告53起重罪袭击案件，而去年同期为40起。重大盗窃案件报告了100起，去年同期为53起，几乎翻了1倍。抢劫案件报告了46起，比去年同期增加了5起。迄今为止，2024年报告的总犯罪数量达到201起。而去年同期为136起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